好不好？来给大家过一下，浅浅搂一眼，浅浅搂啊，小宝，确实是。啊，这个离谱。好，这样子吧，我能不能穿个巧克力色啊？丑不丑吧？那你看，不丑，丑好，还不丑，变灰色了。真的吗？全体支棱起来，来看一下粉丝的一个上腿的一个效果。对，现在给你们看到的话是我们家的一个浅黑，搭上粉色上腿的一个感觉，对，上头上不上头？来一个盛宴，好不好？上腿，不能光听，我们也要看做。那最后的一步是什么？去抚摸，去体验。这最后一步就是等我们那些下单的小宝们收到货能感受到，没有下单的宝贝们那就没办法感受喽。对，来看一下，这是粉丝，慢慢的穿，慢慢的感受。稍等，我先给你们试一下黑色好不好？你们不要我看黑色，不要看我穿黑色吗？我的黑色我真的是，我今天一天我都没穿过黑丝哎，这是1号的黑色，我穿的是1号ED 的黑色，哑光黑色。你是想要那个极光的还是那个哑光的？哑光那个浅黑是在1号，看你是需要什么样的一个款，然后那个 K 的那个款式的话是在3号，可以在3号链接啊，开的。今天有4号吗？没有吧？哇，一分价格一分货，就是你们如果说在追求品质，那价格的话，我不可能说9块9，因为成本价都拿不来，对不对？是的，小宝。如果说你们追求那种的一个价格的话，那确实几块钱这边也能买一双，但是你相信我，这个品质的话，肯定是不一样的。这个灰色脚尖是透明的，完全是给你们做的是一个高透的，对的 LSP 们来看过来。对，这个一整个上腿的话，它是很有光泽感。若隐若现的一个小光泽感在腿上展现的淋漓尽致，而且很漂亮，很高级。是的，这个上腿的一个整个肤感度的话，其实要更高。好漂亮的一个颜色，好飘飘啊！你如果搭我的这个小红裙，是不是也很好看？灰色一点都受不了。那你要不要带回家？我老晃，我就是不然我能叫晃晃吗？对，是要晃来晃去，晃晃悠悠的。这就是咱们家的一个5号链接，招蜂引蝶，蝴蝶自己飞到你的家里面去了，然后穿在你的身上面了。如果说你想跟老婆准备一点小惊喜、小礼物的，那你给她准备一个小睡衣，再给她送一个小丝袜，这样子的话，可以去体验一下国庆小长假、中秋小长假的时候都可以的啊。这个是我们家粉色的一个袜子，对，都要换一批了。好看腻了呗，这就腻了呗。真的是。2只黄鹂鸣。你还没有女朋友哇？又压上运了，给你又压上了，哥哥。而且像这个粉色的话，你穿在腿上之后会让你回忆起初恋的味道，会让你们整个人会散发着粉红泡泡，对不对？那你看一下，那你把眼睛给闭上，真的说没有用圈。别说了，我感觉你们要点还有深灰色上面真的好有很高级，真的显白呀，对不对？对，一整个的话，这个颜色上腿的话是真的超显白，而且很有质感。你看整个腿都在发光。白丝来一波吧，白丝。好了，来看一下了，白丝。我的妈耶，好白哦！我的妈耶，好白哦！对，那个今天这个就有点惨白，昨天是惨黄金。对，是我懂了，弟弟是不是滤镜又没开？它是这样的一个挂脖式的，然后呢，这个蝴蝶是在前面的，而且它还带小垫子啊，它是一体式的啊。然后后面给你们看一下，就这样子一根绳，整个后面是镂空的。然后你看它的裙摆是不规则的。对啊，极爱跟极光就是一款。这个是粉丝，它的一个整体的话，上腿的话就是很嫩、很粉嫩、很有少女心、保护欲的一个颜色。然后它一整个的话，它是带有光泽度的，因为这个是极光款的一个丝袜，它就是你们喜欢的那种油亮马油的一个丝。过分了，这个是粉丝上腿的一个效果。那刚刚那个到底是因为什么呀？你们有看出来吗？它是去找他，怎么回事？就天天什么丑死了？丑死你不看呗？怎么就你一个人说不好看，别人都说好看？都说我的鞋，他说的是我的鞋。
好，就这样子的，都是这样子的，都是这么顶的，这么顶的，都是这么支棱的。对，这个不是想干了，刚刚不是刚刚掀桌子，就是刚刚扔个东西，要么就是是的我在试丝袜的时候，他在挠头。怎么回事，弟弟？再给大家过到的话是我们家的一个紫色，深黑色搭上我们家的一个紫色上腿的一个效果，不仅是可以在室内穿，我们两个人就是我跟你，你跟我，你们去吃香的喝辣的时候的穿，去穿一下我们家的一个小丝袜，是不是也是没有问题？我戴眼镜了，让我戴眼镜，我把我小眼睛整出来。好呀。诶，研究生，研究生，你是什么？你是博士后。你们想要看瑶瑶穿粉色吗？巧克力色的话不是巧克力味，宝宝啊，檀香的，檀香的，檀香味的啊，而且这个颜色是很通透的颜色，我还没有把它全部撑开，你看对吧？这个空姐裤是不是很性感？对，是不是很高级？高级，对不对？然后整个穿上之后好不好看？好看，对不对？然后现在穿的话，这个款式的话是我们家的一个1号链接的一个巧克力色，巧克力色，秋天适合秋天的一个颜色，好美拉德的一个颜色，对绝了，像你搭配一些小西装啊之类的，真的还是挺不错的。它色那种感觉是很有质感的，对就是让你整个哪个气质看上去都是不一样的。回家呢，可以自己去根据你衣柜里面的一个衣服啊，就是去搭配一下。呀，感受一下灰丝上腿的一个感受，对不对？粉色有的啊，粉色也有。试穿完的话，宝贝，我们自己就留着了，还给你呢。对，我穿灰色，它是粉色可以，你们还要看粉色？就我就觉得大家一直都喜欢看粉色。那看一下，我的妈耶！天哪，这个真的是好，这个瑶瑶真的。我就真的，我都不用，我都不需要这样子，我就可以直接靠在瑶的肩膀上了。给大家来个，完了，我每次为什么都老是放不开？哎，我就会这个，哎，给大家说好了，小才艺人在，别看，不行。附近的人问的好奇怪啊。干嘛呀？为什么要离婚呢？啊，我们真的就带2个娃。对，我一个女的，我这个我怎么知道？要看一下灰色吧，去过一眼，因为我腿上确实穿的是一个浅黑色的一个是的宝贝上脚的一个效果，好不好？对你这号也算完了，我们2个也算完了，天天都能被你刷到。来，家人们谁懂啊？全是男的，家人们谁懂啊？要穿上灰丝更不得了，来看一下，懂啊？谁懂呀？这个感受，对呀，哎，还不错哦，还不错，这个就是深灰了。